大家都知道养一只猫是有很多好处的，不仅能卖萌、能暖床、能把玩，它还能看家护院，驱赶入侵者。不过有一些人说猫会有吃掉主人的意图，那这是真的吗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有过一个新闻报道曾经说，美国一个养了10多只猫的母子，2人不幸在家去世。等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屋子里的10多只猫都在咬孩子的脚，旁边还有猫和狗的尸体。这样的场面看着确实怪瘆人的，可见猫真的可能有吃主人的意图。据专家表示，狗会饿上好多天之后开始吃主人的尸体，而猫只会等1-2天。所以猫在迫不得已的情况下，为了生存，的确可能会有吃主人的行为，但仅仅是在一些很特殊的情况下。在主人还活着的时候，猫是不会有吃掉主人的想法的。毕竟它们也看得到人类的体型比它们大太多，这样猫才不敢造次，它们不傻咧。抛开体型的因素不说，主人可是猫的喂食者、铲屎官。猫一般被主人当作奴才来看待，为了自己的幸福生活，猫才不会吃掉活着的主人呢。话说，大家觉得猫是一种怎样的动物呢？感谢观看本期节目，了解更多请关注我们。